S400 防空导弹系统是在 S300 防空导弹系统的基础上改进而成的俄制第四代最新型防空导弹系统。2007年列装俄军用以摧毁各种先进空天攻击武器，每套系统可同时制导72枚导弹，打击36个目标，射程范围达400公里，被认为是俄军迄今为止最先进的防空系统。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，印度与俄罗斯计划在10月份签订购买 S400 防空系统的协议。此外，土耳其向俄罗斯购买的 S400 也将提前交付。面对美国的反对，印度和土耳其不仅没有退缩，反而大力推进了与俄罗斯的军购合作。资料图 S400 图子视觉中国。俄印就购买 S400 达成一项报道称，俄方考虑到俄印两国战略伙伴之间的关系，大幅降低了 S400 防空导弹系统的最后售出价格。10月份，印度将以55亿美元约合378亿人民币的价格向俄罗斯购买5套 S400 防空导弹系统，这个价格比最初谈定的65亿美元猛降了10亿美元。印度将在2020年开始接收首批 S400 防空导弹系统。俄罗斯是印度最主要的武器来源国，印度向俄罗斯购买 S400 早在2016年就获得印度国防采购委员会的批准，此举令美国很恼火。美国政府曾警告印度称，若印度一意孤行，美国将会减少美印之间的防务合作。不过，尽管美国反对并威胁制裁，印度依然决定从俄罗斯引进 S400， 俄将提前向土交付 S400。 除了印度，土耳其向俄罗斯购买 S400 防空导弹系统也有新进展。俄罗斯国防产品出口公司官员21日说，俄罗斯将从明年开始向土耳其交付 S400 防空导弹系统，这一交付日期比俄方先前给出的日期提前大约一年。完成交付后，土耳其将成为北约首个配备 S400 防空导弹系统的成员。土耳其向俄采购 S400 同样遭到美国的反对与威胁，美方威胁推迟向土耳其交付 F-35 战机以示抗议。美国国务卿蓬佩奥还声称，土耳其购买 S400 在美土关系、土耳其和北约之间造成许多问题，美国一直向土耳其施压，同时向土方推荐替代产品，土耳其对此也颇为强硬，趁若美国暂停军售将进行报复，并威胁收回美国在土耳其的空军基地。美国国务院不排除制裁购买国。当地时间23日，美国国务院对土耳其购买俄罗斯 S400 防空导弹系统做出了回应。美国国务院发言人诺尔特在发布会上表示，不排除实施制裁。诺尔特表示，美方反对他们在全球的伙伴或盟友购买俄罗斯 S400， 理由是这一系统与北约的军事系统不兼容，而且美方不排除可能对这些购买国实施制裁。美国国务院发言人诺尔特，我不详细说这事儿，但我们已经明确说过引发制裁的可能原因有哪些。俄罗斯大使美欲阻止他国与俄合作，对于美国国务院给出的理由，俄罗斯方面并不认同。俄驻美大使阿纳托利安东诺夫表示，美国的意图是阻止他国与俄罗斯展开军事技术合作，从而打击俄罗斯。美国前外交官这是对俄政治战，美国前外交官吉姆·加特拉斯在接受今日俄罗斯电视台采访时指出，美国这样做是在对俄罗斯发起政治战。他表示，美国认为购买俄武器是不好的行为，不是因为俄罗斯是商业竞争对手，而是美国在针对俄罗斯发起全面政治战。美国为何怕他国购买 S400？ 军事专家杜文龙表示，美国对俄罗斯扩大 S400 的销售范围有三怕：一、害怕俄罗斯扩大朋友圈。目前美国正在对俄罗斯进行大国围堵和大国竞争，越孤立的俄罗斯就越有利于美国。
如果俄罗斯通过 S-400 让自己的联盟圈逐渐扩大，这样对美国来说，俄罗斯是一个非常难以对付的对手。二、害怕俄罗斯扩大军火蛋糕。目前俄罗斯向外销售军火的势头很猛，如果把最高端的 S-400 导弹加入其中，这样在国际市场上军火蛋糕会越来越大。本来不太好的经济状况很有可能由于军火出口，特别是 S-400 的出口得到改善。三、害怕俄罗斯做强防空反导能力。目前美国正在大力发展 F-35、F-225 代机，六代机也在日程之上。按照目前美国具备的能力，俄罗斯的防空武器装备没有办法对美国构成威慑。但是随着 S-400 的升级，更多的盟友具备了 S-400 的这种能力，今后对美国有可能发动的空袭行动会形成比较大的麻烦。一旦找到了击落美国五代机的办法，那么这种办法会在全世界快速扩散。美国用重金建立起来的五代机体系有可能分崩离析。监制唐怡，主编李伟，编辑姜永涛。觉得不错请点赞。